开始学唱歌，不推荐你唱的一首《化愁》，为啥呢？因为它的歌词当中的字太密了，调急了拐弯的，容易跑调。所以我教你一招旋律走位法，看好了啊，低啊，都说高，深情的人再下来总爱怀旧，然后可是谁懂他们的上去的坚守，再向上，哎，按照我这一招学下来，调就轻松多了。我们一起来试一下吧。前面我们唱的时候呢，注意好旋律的走向，带点的地方我们给足了劲儿，声音推出去。都说深情的人总爱怀旧，可是谁懂他们的坚守？每当我在最无助的时候，多么想你能出现在我的左右。希望你摸摸我的头，握紧我的手，对我说宝贝，我会陪你走，从此不再害怕黑夜和白昼，余生时光有你风雨同舟。当泪水哽住了夜喉，模糊了双眸，